确实下了雨，局部地区的降雨量呢，甚至达到了大雨到暴雨。气象台的专家说，这是热对流天气造成的。预计今天晚上到明天的白天，我市中西部还将出现类似的热对流天气。而明天晚上到后天的白天，东部地区受到外围台风影响，也会有降雨出现。这次降雨不会影响全市的晴热天气，估计要到14号、15号，我市才会有明显的降温降雨天气过程。看来啊，凉爽的天气我们还是要等上几天。对，把出口都堵上，你去看看有没有其他出口。
放进，大家都晓得，是一座火锅的城市，到处都是火锅店。但是，很多人不晓得，重庆也是一座布满防空洞的城市，因为地底下有数都数不清的防空洞，上上下下，密密麻麻，到处都是。所以，当火锅与防空洞结合的时候，都产生了重庆最有特色的火锅店——洞子火锅。火锅店开在防空洞里头，又好吃又好耍，那个在全世界都是独一无二的哟。眼镜，那个是张老板。那个是我们最小的一个股东，那个生意你要是接，绝对赚翻。你们还有一个股东，他啥时候到啊？眼镜，你给刘波打个电话，喊他搞快点。你不接都把他关了噻，你是在慎重的嘛？清一色在这儿，拿钱，拿钱，拿钱。老子都喜欢震动。老板，来车噻。你把那条整了嘛？要得，听到哟。哎，可以了噻。哎，刘波。哎，洗个手，要钱。哎，鱼啊。哎，你在那条咋子？我看个兄弟伙在那边。你那个赌账好像要到期了哦。我那个火锅碗丢出去都有钱了。那要好久啊？得一个星期嘛。一个星期？一个星期23万，分钱都不能少哦。走吧，看看脑壳，喊呐！算浪费25万算的话，我剩75000，眼镜剩29000，刘波剩96000，还有请群众演员的3000还没有算。啥是群众演员哟？搞场面噻！你以为那些人真的是来吃饭的哦？哎，你之前说的是40万呢、啊？那个龟儿又开了几家洞子火锅，面积都比我们大，每家都做了亏钱的。他说，要是我们再亏300平，他就出到40。亏钱好多钱？至少要50000。徐东，那50000块钱应该你出，又不是我一个人的事，你啥子喊我出嘛？你今天遭狗吃了吗？开业的时候我把钱给你，喊你把洞子打封，你不听，你要花那个钱去请个菩萨来供去，你不出菩萨出吗？请菩萨还不是为了求财？求财？财爷，开一年赔一年，赔钱又不是我造成的噻。眼镜，你说句话噻。你们两个还是把电费交了噻，每天都是我在偷电，挨家挨户都偷得差不多了。你还摆，你摆出钱来没？嗯，怎么办啦？怎么啦？在重庆的火锅店呀，比街上的出租车都还多。赚得到啥子钱嘛？你不借钱，说那些干啥子？你那双头花的住院费都还没报完，哪里拿钱来借给你嘛？我凑不起了哈，莫来烟给他抽哟。你带钥匙哟。外公，你讲话要吃烟的话，等到我回来吃哈。不要一个人偷到几年都不得吃。晓得了，晓得了。
走了啊。来了。是李秘书，刚没认真说过话吗？外公好。哦。啊。外公。啊。局长。局长。今天没烧完这些，放暑假了，放假了。我们个人搞亏钱，那非法哟，那是最好的办法了，没得钱的嘛，没得钱，我现在就把车卖了噻。哎呦，那个车是我朋友送给我的，你想得出来？学生儿不是耍朋友哦。外公，都是他一个人耍的，我们都光起的。嗯。外公，你不要听他的。我还是个处男，你是个屁处男，真正处男是眼镜儿。乱说，招都不是。老公，我那边去。老公，刚刚开业的时候，我任房的兄弟给我开了兔子的，比上面的东子起码还有300多平。要是我们再亏300平，他就出到四十。就搞这个在头边说，我在研究兔子。你晓不晓得，眼镜儿要去北京了。去北京？去投靠个亲戚，做工程的，鬼儿叛徒。本来也不应该把眼镜拉下水，是不该开火锅店。我跟你说，我那个兄弟伙开按摩店。房子都卖得七八套了，有空我们去考察。哎呀，不要提啥子按摩店了，整了5、6天了还没整完，是不是个土地问题？老子用屁眼担保，那个兔子绝对没得问题。老子感觉挖到地雷了。眼镜上面啥子？黑漆漆的，不晓得。上来嘛，眼镜，倒一下。眼镜，你踩到了。快点过来。啥子？这是哪个的钱哦？管你妈是哪个的钱！起码要2、3天才找得到我们店里头，到时候我们早都跑了。外公80多岁，洗个澡都不会洗，哪个跑？跑路哪个还带外公啊？你想得出来？胆大七龙七虎，胆小七里马个暴鸡母。我们都那个岁数了，还混成那个样子。怎么着？喂，老婆，你还没睡哦？我在店里头跟刘波、眼镜出点事情。哎妈，我是刘波。萌萌，我眼镜儿。那啥，你相信了吗？好好，我们说事情喽。么么哒。瓜婆娘。
不去，请我去外国旅游。李磊，我想同我麻辣伙在一起。滚滚滚滚！磊哥哥，都是那个洞。我们要把洞补起，都要先往里面填石头、填水泥。但是不管啷个填，最后都必须要把地面抹平了，还要放上瓷砖儿。那都行了噻。问题是，那个最后抹水泥的人，啷个从钱库出去？飞吗？除非他是内部的人。要不然我们去派出所自首嘛？自首。这是点都没带了，老子不得钱。我们是北向街开火锅店的，凳子火锅儿，我搞装修，难道我钱不行不行了？对呀，郭建仙儿，好的，是你那两个人身份证又写错了，哪回事嘛？不得哟，快来！你给我看哪来的？编号一、编号二。我写错了，下一个。哎呦，啷个了嘛？刚才三兔给我打个电话，我们有个同学在那个地方上班。哪个同学？哪个？李同学，说普通话的。于小慧。于小慧，你把冰箱弄得一股中药味，我们还用不用了？不会有味道的，我每次放进去的时候都包好几层保鲜膜。是药三分毒，你这个有毒的东西怎么能跟我的甜品放一块呢？这怎么会有毒呢？这是我爸爸喝的中药。这个冰箱谁都可以用，但就是你不能用。人家小张的爸爸是谁，你的爸爸又是谁啊？要是没有他爸公司的存款流量，储蓄部能完成每个月的指标吗？单位里那么多人，你何必非要跟他过不去？我没有跟他过不去，我的中药就是要在家熬好了，每天带到单位来。说的不是中药的事儿。于小慧，你为什么不给人家的资信证明签字啊？那是因为他资质不全，这是单位的规矩啊。知道这是单位的规矩，但是有时候我们办事情能不能稍微的变通一下？怎么变通啊？变通嘛，这个还要我来怎么教你啊？行了，你先出去忙吧。喂，小哥，咋事？你那个烂火锅店转得啷个样了嘛？差不多嘛。拿到钱都是拿到钱，没拿到钱都是没拿到钱。啥子叫差不多？马上，多两天。两天，老子要看到钱，到时候不要说老子没提醒你哦。放心嘛，两天。
刘波，我是李小慧，十八中的同学。我在旁边的理财上班。从你帮菜过。你怎么知道？旁边最家理财的吗？在。哎，我们开个火锅店，晚上一起吃个饭吗？还有徐东跟严经理去，我把名片给你哈。你们三个现在还在一块呢？啊，火锅店是我们三个一起开的，不见不散了。好，说好了。打给我哈。来，喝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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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干了哈。你们两个不喝嘞？哎呀，年纪大了，以前我们搞组合的时候，三个人喝饭别个死一个，什么白的啤的一起整。来，宝宝，你们以前那个组合叫啥子名字？记不到了，名字太哈了。本来有个很洋气的英文名字，结果后来都喊我们沙坪坝草蜢。沙坪坝草蜢。来了，好汉不提当年勇。李小慧，你今天跟刘伯碰到也是缘分哟，老同学，感情深。我们三个闷一个。跟于小慧有啥子嘛？我觉得我们沙坪坝草蜢应该一起喝一杯。你喝多了？我没有喝多。来，我先干了。刘伯，你跟于小慧喝一个嘛？哎，小慧。李小慧，我帮你喝。你不要再喝了，胖哥。起搞装修，要转让了，还装修啥子嘛？生意做得好生生的，为啥子转让啊？那都是副业，无所谓，想做就做，不做算账。对头，你们是副业，就我把那个火锅店当成主业。一天到晚在外面潇洒打麻将，好嘛，把吊丢给我一伙人。好，生意做不下去了，还在老同学面前演戏，好臊皮哦。演啥子戏哦？没有演戏，演戏的都是喝多了。你先送小伙走嘛。走。哎，人家说的对头，是演戏噻，说这啥子嘛。小伙儿，我们见面是商量好了的，我们只是想请你帮个忙。我们确实没办法的了。
喂，小葛啊，没来？没有没有，我早都欠了。该死吧！慢慢过来啊，慢慢过来。来了好久了，赶快等。我帮你们想了一个计划。前两天上面下来一个文件，说老城区30年以上的店铺必须在今年之内完成检测和硬件升级。我们单位就是其中的一家。前两天我联系了一个安保公司，过几天他们就来。先给单位的前铺做一个空间测绘。你是说让测绘那个人帮不动了？我是想你们其中的一个人变成测绘员，反正单位又不知道测绘的人是谁，信息资料都是从邮件里核对，那我就把邮件里面的身份资料改成你的嘛。你们进了里面以后，我就给安保公司打电话，告诉他们今天不用来测绘了，单位的钱库要对账，回头我给他们一个数据。你到了里面以后，两个保安会来搜你的身，检查你的工具箱，核对身份信息，然后两个钱库的库管员才会带你到钱库去。钱库的门必须有两把钥匙才能开，一把在徐姐那儿，一把在邝科长那儿。一般来说，徐姐开完门以后就会走了，留下邝科长跟两个保安。如果这三个人把你盯死了，你就什么都不用干了。然后办呢？你们下去以后，我给许东发一个微信，让许东给单位来个电话，就说是邝科长儿子学校打来的。每次学校打来的电话他都要去接，他走了一定喊徐姐帮忙，徐姐很胖，讨厌上下楼，所以一定会喊我去替他。我去的时候就会带着一堆资料，走到钱库门口的时候假装把手里的资料撒到地上，那两个保安一定会帮我捡资料，他们捡资料的时间就是你不动的时间。来两个保安捡了几张纸，时间来得及啊？那个文件肯定不是普通的文件吧，是单位这个月的工资奖发表，里面有那两个保安的，只要他们认得到字的话，肯定是捡得越慢越好。你觉得这个计划怎么样啊？不要慌，我还自己来准备帮我们呢。因为我想变通一下。我懂我懂我懂，你放心吧，这件事情你帮了我们的忙，我们肯定不会让你白干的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不存在，啥子要求？说嘛。好，来，你把我的行还给我。于小慧儿以前喜欢你，我们都晓得。他啥子时候给你写过一封信了？